当一头小象躺下不肯醒来时，他的妈妈开始担心出了什么问题。但真正让你震惊、说不出话的是妈妈接下来所做的事情。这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故事发生在首都布拉格动物园，捷克共和国的中欧小国。那里有一个大象围栏，里面有几只大型印度象，围栏本身又大又贵，给了大象足够的空间来漫游和享受。其中的两种动物，一只名叫珍妮塔·简妮塔的大雌性和她的男伴侣麦康马康，他们两人从第一次见面就对彼此产生了好感。没过多久，珍妮塔就感到怀孕了，动物园的工作人员欣喜若狂，他们即将迎来一个小象。到了他们的工厂，怀孕期将持续整整两年，但事实上，时间过得很快，珍妮塔生下了一只雄性大象，名叫麦克斯，现在有些人称麦克斯为奇迹大象，因为他是该物种中第一头拥有大象的人。动物园自开放以来，已经聚集了八头大象，但直到现在他们都没有真正生过孩子。这是他们在保护印度大象种群方面迈出的一大步，不仅是为了帮助他们生存，但也蓬勃发展。他的构想意味着象群在动物园里感到快乐和安全，环境让大象想起了他们的祖国。不幸的是，他们的自然栖息地正在以越来越快的速度被破坏，而且没有动物园等动物园的帮助，布拉格大象很可能会接受灭绝的命运。麦克斯很可爱，不仅受到动物园管理员的欢迎，而且也受到游客的欢迎。这只可爱的小象会在它的母亲身边，在水坑里玩耍，并在泥巴里打滚后到处乱跑，就好像它一样。麦克斯更像是一只狗，而不是一头大象。它经常对着分隔游客和动物的玻璃感到好奇，并顽皮地用它的小鼻子敲击玻璃，这让每个人都很高兴，就像所有物种的孩子一样。麦克斯很好奇，也很顽皮，不仅喜欢到处乱跑，消耗大象年轻的精力，而且还喜欢探索和发现新事物。从早上醒来的那一刻到入睡前一秒，麦克斯一直在忙碌。这对动物园管理员来说很好，因为他们不仅确信大象身体健康，而且这个可爱的小小家庭成员无疑让游客们感到高兴。大象通常是平静和放松的生物，所以能够看到一只幼崽自由地漫步并整天玩耍是许多人的亮点。每当他学会一项新技能，或在他的围栏里发现一些令人兴奋的东西时，人们的来访，无论是孩子还是大人，都会为他欢呼。而每当他在一天结束时去寻找他的母亲时，父母都会感到一种熟悉的拉扯他们的心弦，就像一个更大有腿的人类婴儿一样。他的日子都有些相似，但他总是设法找到一些新的令人兴奋的事情去做。但有一天发生了一件非常不寻常的事情，那是在下午三点左右，麦克斯一直在像平常一样玩耍，贾尼塔一直注视着他，但他突然走到一个阴凉的地方，躺在地上，好像他一开始已经精疲力尽。没有人想到这一切，相信这都是他玩耍的一部分。但是过了一会儿，一动不动的婴儿饱和了，抬起了几根眉毛。当然没有人比贾尼塔更担心，他慢慢地走到麦克斯身边，一直检查他，眼睛里带着紧张的表情。他是一个非常保护性的母亲，因为这是他的第一个孩子，他对儿子格外小心。麦克斯在地上停留的时间越长，人们就越开始担心。平时闲聊的游客们看着大象都安静下来，等着看麦克斯是否会站起来，但他仍然躺在那里一动不动。他们看着珍妮塔用他的躯干和脚推着他，好像试图唤醒他。当马克斯开始在地板上抽搐时，战事变得更糟。珍妮塔开始围着他的儿子转圈，好像在试图弄清楚。显然，母象想要帮助他的孩子，但他似乎无能为力。
他所能做的就是继续抚摸并用鼻子轻推他，试图让他站起来，但看起来他所有的努力都是徒劳的，因为麦克斯完全没有反应。奇怪的是，尽管围栏里的其他大象似乎没有像可怜的生殖器那么担心，甚至马康麦克斯的父亲也保持着距离，似乎不想卷入所有的事情。大惊小怪，他们都只是站在那里远远地看着，没有人上前帮忙，也没有人看看出了什么问题。他们只是等待并耐心观察母象的反应。动物园管理员发现这是一种非常奇怪的行为，因为大象通常会互相帮助。如果像珍妮塔那样陷入困境，通常会采取保护措施，所以很明显，其他牛群会猛扑过来，试图以任何方式提供帮助，以便再次珍妮塔回来轻推她的孩子，让她站起来，但似乎什么也没有。为了完成这个动作，她更用力，更猛烈地推她，麦克斯只会抽搐，然后又像石头一样一动不动。动物园饲养员的脑子里闪过各种各样的事情，也许麦克斯在阳光下玩了几个小时后已经脱水了，也许他受伤了，不能再走路了，或者也许他因某种他们不知道的疾病而变得虚弱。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让每个人都惊呆了，震惊地张大了嘴巴。贾尼塔转过身去，他的儿子看向人群，几位动物园管理员也非常关心地看着他，他举起了履带，开始挥舞他，好像试图引起其中一名工作人员的注意，也许他们能够过来，然后帮助可怜的麦克斯。每个人都被他向人类寻求帮助的深谋远虑所震惊，许多动物没有能力进行这种逻辑或理性的思考，但贾尼塔似乎试图与人类沟通，向他们寻求帮助，但没有人相信他们看到了什么。但动物园管理员没有浪费时间回应他的援助请求，他们很快进入了大型大象围栏，许多其他大象都在安全距离之外。当工作人员接近仍在地板上抽搐的马克思时，甚至生殖器也后退了，他用恳求的眼神看着他们，希望他们能帮忙。事情真的没有在寻找他的儿子。动物园管理员试图推麦克斯，让他动起来，也许站起来，但没有用。他们试图更用力地推，看看是否会发生。这很重要，他们可以得到回应，但似乎他们的努力是徒劳的。但就在事情开始变得最黑暗的时候，动物园管理员的脸上露出了灿烂的笑容。当麦克斯站起来时，他们松了一口气，跑来跑去玩着，好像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一样。看来小象只是需要小憩一下，很快就陷入了沉睡，连妈妈都叫不醒，只有大象的努力。工作人员突然将他惊醒，其他象群对他缺乏兴趣，很明显，其他大象已经看穿了马克思的奇怪行为，并通过保持冷静和放松来支持生殖器。年轻的妈妈欣喜若狂，用爱抚着她的儿子。在工作人员离开之前，她向他们挥舞着箱子表示感谢。虽然麦克斯被放在那里只是一个无伤大雅的原因，但她仍然感谢他们的帮助。所以现在轮到你了，你对这个令人难以置信的大象故事有什么看法？如果您注意到小象麦克斯一动不动地躺着，您会有什么反应？您对珍妮塔的反应有何看法？一如既往，我们很高兴听到您的来信，所以请务必在下面的评论部分留下您的想法和意见。